潮汕火锅呈现一种风格，就是吃食材不同的部位，简言之，精细。牛肉火锅自不必多言，潮汕的每个城市都有几家被众人追捧的牛肉火锅店。这个是博人吗？对。汕头主城区知名的火锅店，天天排队。如果想味道好，又不用怎么排队，可以去新溪镇上吃吃看。新溪镇上有黄油屠宰场。这是拼盘的，大哥，你说你喜欢的部位就好了。都是拼盘是吗？对，都是拼盘的，没有一盘一盘的。雪花一定要点，最好的雪花肉在博人的位置，涮3-5秒，入口即化。花脂则有脆感，潮汕人爱吃。你只有熟悉每种牛肉的不同口感，才会明白哪个部位涮几秒的意义所在。汕头有个街区叫做欧丁，做卤鹅的集中地，也是猪鹅类屠宰加工地，食材新鲜。火锅嘛。于是这个地方就诞生了卤水火锅，把卤鹅的汤汁拿来做锅底，取鹅的不同部位打边炉。1磅就好。好。好大。这么大。行，来一个吃吃看吧。得整。来一个是吧？对。卤水端上时，上面浇了一层亮晶晶的鹅油，这种卤水不会让鹅食腱有腥味。卤水火锅必点粉干、鹅肠、掌翼，每个部位涮的时间也不一样。鹅肠3下3上即捞起，口感脆。粉干煮3至5分钟，味道粉糯绵柔，吃起来会让人有罪恶感。我比较喜欢的是掌翼，开锅即下，收锅捞起，此时浇制一炖出，吃起来有一种黏黏软软的口感。粗长石斑鱼火锅也让人惊喜，硕大的深海石斑鱼被分成不同的部位放在案桌上，吸引了路人好奇的目光。2个人吃呢哈。这样2个人够了没有？你要打边炉的差不多是多少？这是称斤卖是吧？对，200了。好。鱼皮带肉，胶质层很厚实 ，Q 弹有嚼劲，又有点粘牙，又柔软，不至于咬不动，是一种新奇的体验。鱼头肉更好吃，像骨边肉，味道介于猪肉和鱼肉之间。大多数人过来喝粥，石斑鱼肉被切成片入粥。看一老者嗦一口粥，再夹起一片鱼肉，蘸一下酱碟，放入口中慢慢品尝，这才是享受食物的样子。